什么是流水线？什么是非流水线？韩国的医美有分流水线跟非流水线，有蛮多人应该都知道韩国的非流水线就是洗卸敷麻都是自己来，比较没有私人房间，但是价格通常都会比较低廉。而非流水线通常都是价格比较中高价，会有隐私性，而且会有专人帮你做洗卸敷麻的动作，等于花比较多钱去买服务哦。如果还想知道更多有关